这是一个 2B2T 服务器萌新，第一次玩这个史上最危险的服务器的真实经历。和大部分玩家一样，光排队就花费了好几个小时。第一次由于在出生点拖得太久，深深的被饿死在下界。复活之后，他再次来到下界，结果被一个科学家直接炸死。第三次，他收集了大量的泥土，顺利在下界中前行，终于来到了在120层高度的地狱高速公路。他又遇到了一名玩家，这名玩家用前行动作表示友好，然后就擦肩而过了。他独自继续往前走，在路上也只能收集到少得可怜但又极其珍贵的木板。现在宝石度又所剩无几了，按照常规操作，他应该回到主世界寻找食物，但是他现在在下界行走的距离并不够远，就算回到主世界，估计还是荒凉一片，因此需要继续前进。走了3000多格的时候，他突然又与服务器断开了连接。玩过这个服务器的人都知道，这是大部分人遇到的通病，你会时不时的不知为何就会与服务器断开连接，然后需要重新忍受等待好几个小时的痛苦。但是这次这个玩家却找到了发生这种情况的原因，并且没有氪金就成功解决了问题。几个小时后，他先再次进入服务器，还好身上的东西并没有丢，然后开始查找论坛，果然在论坛里找到了服务器失联的原因。其中有个人说是由于死亡信息太多造成的，只需要输入这个指令把死亡信息屏蔽就可以。他将信将疑的，信息提示死亡信息果然被隐藏了。这个被很多玩家深恶痛绝的漏洞竟然是这么解决的。另一方面，死亡信息之多都能把服务器搞失联，可想而知这是一个怎样危险的服务器。他继续往前走，走到5000多格的时候，左下角的信息框出现了紫色的文字，竟然是有人在私信他。这个人说，我玩这个服务器很久了，对这个服务器很了解，如果你感兴趣，我可以给你看一些东西。他一开始都不确定这是个真人还是个机器。Type L 又问这个神秘玩家，你是想招募我吗？但是这个玩家并没有直接回答，他只是说，如果你喜欢，我可以给你很多东西。通过几番交涉，他们最后决定在5000格的位置见面。没过多久，这个人骑着风火轮就赶到了，见面就扔下金苹果和大量的装备。这个人说，由于很多人下载了科学客户端，任何物品在这里已经一文不值了。梦影水晶已经沦为最基础的杀人工具，而对抗梦影水晶最安全的方法是站在黑曜石后面。经过了解，原来这个玩家隶属于一个专门帮助萌新玩家的一个组织，他们说是这个服务器里最大的组织，提供的装备即使高空坠落也不会受到任何伤害。在这里 PVP 的方法是使用黑曜石和梦影水晶，在没有任何阻隔的情况下，一个梦影水晶的攻击伤害是7颗半的血量，但是四周如果有黑曜石的防护，伤害却只有1颗星。这就是 PVP 的最基本的原理。他们重新回到主世界，变成了有顶级装备大佬的感觉就是不一样。回到这里，有一种从大城市回农村旅游的感觉，昔日艰难的东西却成了参观的对象。不过这个鸡眼蛋属实神秘又漂亮，真是无法想象这是如何做出来的。之后他们来到了这个组织的基地大本营，原来这个组织叫做华丽金属，牌子上的都是领导人的名字。他又参观了基地的外部，非常的漂亮。虽然有了科学客户端，可以轻易的获得无限的物资，但是搭建这些建筑却还必须一块一块完成。之后他们又参观了其他的鬼斧神工的建筑。之后，组织的成员开始向他展示 PVP 的技巧。第一条戒律是永远不要站在平地上，第二条是要不断的注意自己护甲的耐久。之后就是体验时刻。之后这个家伙还想要挑战被多人追杀，